乌克兰驻英国大使宣布可能要放弃加入北约。如果泽连斯基不敢远离莫斯科，那么拜登的情人节是不是要少一个伴侣了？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罗小飞。2月14日，情人节这一天啊，乌克兰驻英国大使宣称，乌克兰可能要放弃加入北约了，这样可以避免战争。这个可能性一提出来，就让人感觉到这几天的氛围全都变了。2月11日，美国总统拜登在和欧洲盟友的视频会议中呢，就爆出一个重要消息。他说确认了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的时间就是2月16日，说的有鼻子有眼的，然后就引起了乌克兰周边的一片紧张啊。而2月12日，美俄两国总统是通着电话，外交辞令呢都说得很好听，但是背后有点唇枪舌剑，气氛紧张。美国强调对俄方提议的安全保障条约草案有诸多关切，意思就是你俄罗斯这个草案很多地方美国是看不顺眼的。而普京在通话中回应拜登，西方没有施加足够的压力促使乌克兰当局执行明斯克协议，越这样就是越危险。俄方将认真分析和评估美方还有北约对安全保障条约草案的回复，以及拜登本人的关切，并且近期将周知各方俄罗斯将采取何种应对措施，意思是俄罗斯会正面迎击北约造成的威胁，至于用什么手段，你们等着瞧。双方就是不欢而散了。而美国的后续行动呢，感觉到就不是那么强硬，一方面宣布不会派兵介入乌克兰问题，另一方面呢，布林肯就是坚持说会坚决地捍卫北约领土。这两句话还真的没有任何冲突啊！捍卫北约领土，那乌克兰没有加入北约，捍卫了半天，确实没条乌克兰什么事儿了。最吓人的是，前几天还有人传言说普京不见了，因为2015年就这么传说过一次，说普京进了什么战争的地下指挥所。如果这次普京真的再不见了，那么乌克兰心里边肯定要打鼓。就在这种氛围之下，最难受的毕竟还是乌克兰。现在大量的资金已经从乌克兰开始出逃，估计已经到了150亿美元的水平了。除了这个资金出逃以外，荷兰皇家航空上周六还宣布将无限期暂停飞往乌克兰的航班。德国汉莎航空也表示目前考虑这么做。2月14日开始，世界上主要的保险公司都先后宣布不再为飞越乌克兰的航空公司提供保险，因为上次出了马航17被击落的事件嘛，保险公司肯定会规避这种显而易见的风险。就算乌克兰方面怎么强调继续开放领空安全，也留不住这些航空公司了。所以现在泽连斯基发现战锤还没有落下，自己的锅都快被砸烂了。这时候为了保护自己，乌克兰最应该干的事情就是用各种办法缓和气氛，让俄罗斯消消火。结果现在局面真的变成了美国说俄罗斯要侵犯乌克兰，泽连斯基就说普京很规矩，没有动手动脚，还要求西方国家拿出证据证明俄罗斯即将入侵，否则不要平白的污人家清白。而且泽连斯基还邀请拜登16号那天访问乌克兰，安不安全你自己来瞧嘛。当然白宫对这个邀请肯定是当没听见，现在成了美国指责俄罗斯，乌克兰帮着俄罗斯辩护，等于是美国施压把乌克兰压回到俄罗斯方向了，这剧本又拿错了。所以呢，乌克兰这次宣布可能放弃加入北约，目的还是想彻底让俄罗斯消气儿，因为北约东扩是俄罗斯最不能容忍的，这个结一旦解开，俄罗斯起码是达成了基本的战略目标。而一些欧洲国家呢，应该也会松口气儿，尤其是德国，跟俄罗斯继续能源交易就不会受到干扰。而乌克兰本身呢，如果真这么做了，泽连斯基自己会承担很大政治风险，在国内的激进民意面前可能会被严厉抨击，弄不好下台。而拜登政府也有可能把泽连斯基看成是叛徒，到时候弄个什么革命出来，把泽连斯基换掉，应该也能做到。而美国无疑是在掰手腕的过程中输掉了一局，是阿富汗撤军之后又一次让人看到力不从心。如果说阿富汗那次是特朗普签了协议给拜登挖的坑，那么这次乌克兰危机应对可是拜登政府亲自操作的呀。所以后边美国可能会采取一些相关行动，不让乌克兰局势轻易缓和。比如 CNN 已经放风宣扬说，俄罗斯的入侵时间已经从16号推迟到了22号，而美国内部已经开始有人是不依不饶了。共和党一些议员已经开始指责拜登是故意营造虚假战争气氛，是为了干扰国内政治情况。除了以上这些国家，可能还有一帮人是远离乌克兰，但是吃瓜吃得不舒服的。
既然美国没有能力为了欧洲和俄罗斯拼命，那么美国会为了台湾跟中国大陆翻脸吗？台湾那些政客们看到乌克兰的现状，最好抓紧时间让自己陷入一下深深的思考。好，关于乌克兰宣布可能放弃加入北约会产生什么样的全球政治影响，今天呢我们就聊到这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我们下期再聊。